来看另外一个老这个场面，伫中华出名这个肉丸店咧，真侪人去排咧，尤其是国庆连假有节日乡亲为了要食肉丸去排咧，有人伫网络就抛出一群人伫店门口围着这个餐厅门口这个画面，看起来袂输要玩客烧肉共款。还有另外一个肉丸店嘛共款，嘛有真侪人伫排咧，真正是排到长。 一粒一粒球底肉丸，含起高温的油鼎煎甲滋滋叫，卡起来了后，淡咸咸甜甜的酱料，搁搅一汤时啊的蒜蓉，看起来是美味死呢。国庆连假中华肉丸排队面店，成真侪民众拢总来吃，有人翕到这个画面，给铺上榜。 店面门口拢是人，若无人知，廖准讲就是要甲人输赢顶国旗。尤其徛伫咧上头前，这个阿姨对网友笑讲，看到伊有够兄白，某网友摕电影画面做比对，佮变鬼变怪做一张海报。另外一间有名的肉丸店，生意同款真加野，排队的人为店门口开始排队，完全看袂到尾。店家准备速度，就亲像一个赶火车，就惊做袂赴杯。生意都非常好。 哦，人都排很多，都排非常长，都排差不多都排整天。那中华有名的孔肉饭店，嘛是青尾来真饱的人。猪肉浸伫咧卤汁内底，看甲香讲讲，等待孔肉规食熟，猪皮软软 QQ， 刷来放伫咧白饭顶，民众食过大底孔肉，食过人拢学了解得吃。很好吃，一口即化。等一下吃饭时间会更多。 国庆4天连假，大家拢走来中华食好食美，食好够开，店头的生意嘛对咧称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